本土疫情比较趋缓了，预估三月份就可以开放了商务客入境。疫情指挥官陈时中也松口，最快在下半年，等到时机成熟就有机会开放出国旅游。但目前呢，还是先把商务客做好，再一步一步呢讨论细节。那事实上呢，中部长也透露了，解封之后会来一趟感恩之旅，在疫情期间呢赠送疫苗给台湾的国家，他都想去。满满人潮挤爆机场，排队等着通关出国。疫情之前，这久违景象已经整整两年见不到。随着边境三月终于要从商务客开始松绑，疫情指挥官陈时中也松口，最快下半年就会开放出国旅游。有这个可能性啊，现在要14天减做4天，相关的检疫措施把它做完善了，最快会在那个时候才会开始来做。何时能出国？指挥中心不敢先断言，强调要等商务客做成功，疫情可控之下再谈下一步，但前期准备都能先规划起来。要是未来真的解封，阿中部长也点名自己最想去的国家。这段时间协助我们赠送我们疫苗相关的国家，都是我非常想要去的地方。应该有一个感恩之旅了哈。感恩之旅名单中就包含日本、美国、立陶宛、波兰、捷克，还有斯洛伐克，通通都在台湾对抗疫情严峻时刻送来及时雨。但在解封之前，民众也关心国内口罩令有望松绑吗？戴口罩，其实我最想开的是运动了哈，这是我的第一选择了哈，那应该很快。透露口罩接近第一枪，将朝运动来开放。至于出国返台免隔离，还有轻症者何时能在家吃药治疗，全都以时机成熟来回答。但这判断指标又是什么？部长语带玄机这样回答：时机成熟的时候，你就会感觉到了各类的数目、疫情的表现、国外的情况，就是说这是比较安心的时候。毕竟疫情变化莫测，谁也说不准，只盼在可控范围一步步开放，让民众早日踏出国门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